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这个频道。又有一个非常让人兴奋的消息，就是 Meta AI 的 Llama 3.1 的多个大模型正式发布了。不要只看到 Llama 3.1 只是比 Llama 3多出 0.1 版本，但据说它的性能已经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，多个方面超越了 GPT-4， 某些数据能够接近 GPT-4 哦，并且能和 Claude 3.51 比高下。以往的开放的 Llama 38B 是80亿参考数据， Llama 70B 是700亿参考数据的，最大的特点都可以进行本地安装。这次开放的是重大升级版的3个 Llama 3.1 模型系列，分别是 Llama 3.18B、Llama 3.1 70B 和 Llama 3.1 405B 的大模型。大家可能都知道， 70B 已经是700亿参数训练量的， 405B 是多少呢？就是达到4050亿个参考数据的训练量。它是目前所开放的可以使用的本地最强大模型，它在常识计算、代码翻译等等领域都有了大幅度性能的提升。那么对于本地的电脑呢，我们能够使用 Llama 38B 或者是 70B， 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大家可以在浏览器输入这些网址，了解更多关于 Llama 3.1 的其他信息。还可以在这里看到关于 Llama 3.1 一些大模型的多个子系列的相关数据。如何更好的本地使用 Llama 3.1， 大家可以使用 LM Studio 这个软件。大家可以在我的频道寻找加载 Llama 3的影片，同样的方法是可以加载 Llama 3.1 模型的。我也会在另外一个视频来分析如何简单使用 LM Studio 加载 8B、70B 模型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将使用另外一个方式来安装使用 Llama 3.1。先说一下对电脑的基本要求，电脑的显存越高，运算效果越好。对安卡来说呢，我们推荐3060以上，8G 显存，硬盘空间最好在18G 到40G 以上。在浏览器输入 Ollama 的官网地址，你会看到这样的图标。这个软件和 Llama 都是使用羊驼图标，但是 Ollama 是不同团队开发的开源项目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Ollama 支持3种系统，分别是苹果的 OS 系统、Linux 系统和 Windows 系统。那么这里呢，选择 Windows， 选择 Download。那么这个地方啊，就看到它的大小299 MB 左右。那下载完以后，我们双击它进行安装，它会自动安装在这个路径，这里有它的版本号。安装完以后啊，你会发现右下角这地方它正在运行。在安装完以后，你会看到在这2个地方找到 Ollama 的安装程序。如果你要重新启动 Ollama， 你可以在开始菜单输入 Ollama 字样，重新看到这个程序，右键以管理员身份运行。接下来你可以打开一个 CMD 界面，然后输入以下命令进行安装 Ollama 的模型。首先输入这个时候会弹出 Ollama exe 的相关操作命令信息。那么接下来你要注意了，如果我们安装的是 8B 的模型，那么需要你电脑的显存呢，最好要达到 8GB 到 30GB 以上。如果你安装的是 70B 的大模型，你电脑的显存要至少达到 40GB 到 80GB 左右。
如果你安装的是 405B 大模型，那显存最大达到 500GB 以上，比较理想。接下来我们输入这行命令，会看到所下载的模型大小在 4.7GB 左右。大家要注意，其实 Llama 3.18B 也分出了多个子系列， 4.7GB 的模型只是其中一个。那么这个时候就表示它应该安装成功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问他一个这样的问题，请问你是什么语言模型？版本是多少？我们输入英文看一下，在这个界面使用 Llama 3.1，它并没有一个实质的用户界面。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输入信息，例如我输入英文。如果大家想使用独立的界面操作 Ollama， 可以看一下本频道的 Ollama 界面版，它给出了很长的回复。我们翻译一下它回应的内容看看。他说它是一个大语言模型，但是它的具体架构和版本并没有公开披露。但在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个模型基于转换器架构，是一种专门为自然语言处理的模型。它的训练数据包括来自于不同来源的大量文本，包括书籍文章、研究论文和网站。接下来，我问他一个问题：这个世界上是先有鸡呢，还是先有蛋？那么我用中文来问他一下，英文是这样的啊。在这里输入一下发问的内容，看一下他回答的效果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回复。他说了，根据这个分子钟研究，鸟类起源呢，可以追溯大约到 1.6 亿前。这个时期的生物已经具有了现代鸟类特征，但是还不如今天的鸡鸭或者其他种类。在这之后，鸟类进一步演化出各种不同的物种，而且发展出了复杂的升级系统。鸡和蛋是其中的一部分，这意味着最初的鸡并非现在的鸡那样完整，而且现在鸟类的蛋也是通过进化而发展出来的。在之前有一种叫做原鸟类生物，它的生殖系统和今天的鸡和蛋有些类似，但又不同。所以可以说，在那个时候，世界上并没有真正的鸡和蛋。接下来我就问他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请问 Llama 3.1 和 Llama 3最大的区别在哪里？看他能不能回答。我用中文问他一下。哦，他给出了一些答案哦。那么我们看一下他是怎么回复的。Llama 3.1 和 Llama 3是两个不同的版本，虽然都是由 Meta AI 开发的语言模型，但它的不同之处有下面几个。Llama 3.1 的训练量比 Llama 3大了大约 30%。Llama 3.1 能够更好地理解和产生高质量的内容。还有 Llama 3.1 的推论速度比 Llama 3快了大约 20% 哦，也就是说它的运算能力更好，它能够更快地回应使用者的要求。还有 Llama 3.1 对于许多新的主题和领域有更好的理解能力，比如说科学历史等等，它能够更好地处理复杂的文本和问题。接下来大家可以新打开一个 CMD， 输入这行命令。如果你已经下载过 Llama 3.1 的模型，这行命令能直接启动并使用该模型。我用中文问他一次，请问你是 Llama 3.1 吗？这个时候他就能回复，它就是 Llama 3.1 的模型。
大家还记得他开始并没有回复他是什么语言模型吗？接下来我问他刚开始时问过的问题，请问你使用的是什么样的语言？模型是什么版本啊？同样用英文来发问，这样可以和他刚开始的回复做个比较。他说他是 Llama 3模型，确切地说，它是 Mate AI 开发的 Llama 模型的变种，它的版本就是 Llama 3.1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同样的一个模型，同样的一个问题，新开的 CMD 和安装时的 CMD， 它的回复可以是完全不同的。我输入同样一个问题，请问这世界上先有鸡还是先有蛋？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他的回答其实也不同的哦。他说根据生物学和科学的证据，先有鸡。这边推论的结果是了先有鸡啊，但是这边回应的是不确定先有鸡还是先有蛋。他这里说，哲学家的回答可能即有鸡也有蛋。那科学家和哲学家在这里就争论起来了。那大家说说，这个世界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呢？那么大家每次要使用 Llama 3.1， 你直接打开一个新 CMD， 输入这行命令就可以启动。当出现 Send a Message， 就可以使用了。那么大家要知道 ，Mate AI 的网页版不但有处理文本能力，还能够处理大量的图像生成。我们在这里看到了一项功能哦。Llama 3.1405B 在网页版在测试使用中，这个 405B 呢，达到4051个训练量哦。大家可以到这个网页使用一下它的效果。那么今天关于如何下载使用这个 Llama 3.1的大模型就讲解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讲解的，记得点赞订阅这个频道哦。谢谢大家。